用餐。所以今晚我除了高兴感动之外，我高兴是每一位孙子侄儿们对我这样大的这么深的孝心，我感动的所有的亲朋戚友百忙中都赶着来参加我的简单的盛会。那么在这我就祝福大家新年进步，步步高升，身体健康，平安，全体幸福。谢谢各位。那么如果我唱得不好，不像往日的歌声呢，希望多多包涵。来一首周璇的《合家欢》。喜欢，我再要一份。
老了还不老？